帝，对不对？可是他的影帝的感言讲的不是，对他讲了什么？对，我问你有一个很重要的议题，怎么让别人重视这个议题？我就觉得很怪，明明温室效应就是，我今天看一个报道，我觉得有点吓人他说什么30年后就会什么20亿人口缺水啊，然后疟疾会因为这样而攀升多少人，然后多少人会因为这样而死亡。我会觉得这个问题明明这么严重，为什么没有一个国家，或者是你不要讲一个国家，你身边的人没有人在留意温室效应的问题吧？有没有人为这件事情已经付出行动？就说骑摩托车我不骑，然后我走路，有没有？有吗？那我问你既然这件事情那么严重，有人说如果近10年内人类再不为这件事情做一点改变的话，我们只要再晚10年，停止碳排放量的话，我们大概要花100年，多花1倍的时间去解决这个问题。所以我们只剩10年能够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再往后延个1年、2年，我们要多花1倍的时间，也就是多花200年，才可以消除所有的碳排放量啊！你看影帝都已经做到这种程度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们知道那个高尔吗？他不是也拍了很多影片吗？我讲一个重要的议题，怎么让别人重视，然后进而解决它，最好的方法是什么？最好的方法是什么？我们怎么让别人觉得温室效应真的很重要？我们一起来减低碳排放量吧，不然再晚10年就来不及了。我们怎么做？里奥纳多在奥斯卡上面讲这也没有用啊，对不对？那要怎么做比较好？有没有人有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？不然其实大家都不要生小孩因为听说温室效应这样下去，对不对？你们算算看你现在几岁嘛？听说2080年，这科学家研究，就是地球真是完全不能够生存的，不适合人类居住的。我算一算，那时候我应该挂了，所以我就不担心这件事情。对，然后我就非常烦恼我的小孩，然后一算算看，2080年你几岁？好，那大家都不要生小孩，这件事情我们不要理他，不要鸟他，好了，对不对？这样有办法解决问题啊？没有办法吧？那怎么办？不好意思，我要生小孩，所以我没办法不解决这个问题。那怎么办？怎么让大家重视这件事？我跟你讲，1-2个人力量是不够的真的要做就要几亿的人口来做这件事情，那要怎么办？让几亿的人愿意团结起来去减低碳排放量这个问题，有没有人有一个很好的方法？好像没有，对不对？我问你有没有一个什么重要的议题，因为某一个影片，或是某个人讲了一段话，于是改变你某个想法，于是你开始在你的生活中致力于去实践这件事情，有吗？我有，你知道我以前超喜欢吃猪血糕，但是我现在不敢吃猪血糕，因为我看了一个影片，就是猪血糕制作过程。还有我以前就贪图方便，我都会用那个环保，就是免洗筷。我现在再怎么麻烦，我都会带环保筷，是因为我看过那个卫生筷怎么毒虾子的过程，我就吓到了。我看到一个短短的短讲，或者是一个短短的影片，它如果拍摄的非常成功，它是非常有渲染力的，它可以进而改变一个人的行为，甚至改变所有人行为，甚至拯救地球。好，然后刚刚义军讲的很好，是我跟你讲，你不要看那个10分钟在台上的功力，看起来好像没什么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跟你讲，他们上学期整组都进入野柳去做调查，是因为他们关心这个议题——数位落差。我们现在先不要讨论温室效应，我们现在可能没有办法解决。可是数位落差这个问题，是身为大学生的你们，可能有办法为身边人做的一件事情。上学期他们用短讲的方式去
去传播这件事情的重要性。他希望做到什么？至少你先留意这件事情。当你觉得这件事情严重的时候，或许你会愿意为他付出一些，做一些什么。那下学期你们要做的事情，就是这学期我们要做的事情，就是你们要改用拍摄影片的方式，去唤起你身边的人对于数位落差这件事情的重视。因为我们身处在城市，可能就不觉得数位落差有什么问题，可是那偏乡地区的小孩嘞，偏乡地区的老人嘞，好，然后影片可以拍摄的越有趣越好，因为或者是越耸动越好，因为有趣跟耸动这件事情会造成渲染力，让旁边的人留意到这件事情。我跟你讲，这样我们就成功了。当旁边的人留意到这件事情，并且关心这件事情，愿意做一件举手之劳动作，或是捐个钱，那就有用，对不对？你们上次看那个311事件，就是那个日本的那个地震嘛。我跟你讲，你就是光看那支影片，我们全台湾可以加起来捐钱捐超多，是全世界最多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这次收到的捐款也很多嘛，好像30几亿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只要一个5分钟的影片就够渲染力了。所以你下学期你们想想看，这学期你们要拍一个什么样的影片，让别人去留意数位落差？然后刚刚那个短讲结束之后啊，你们应该要先在脑袋消化一下，有什么关键字或者是重要的元素，现在应该在你的脑袋里面回荡。我要把什么东西抽出来，去变成我影片的元素，然后让别人留意到数位落差这件事情。如果我们改善它，会对某些偏乡地区的人很有帮助。你们想想看，怎么拍摄一个影片，然后藉由这个影片，我们可以真的帮助到这一群人，让大家留意这件事情。好，那留一点时间给你们问，有没有人要问义军问题？有吗？有同学要问义军问题吗？如果没有，我们换下一组好不好？还有下一组。